Oh my god, Jeremy 全马首家在商场的客制化键盘 MKB 终于来到 Sunway Velocity 啦！这家 MKB 很好找，就在 Sunway Velocity 三楼的苏西站卖附近啦。超过100种各式各样的键盘任你选，简直就是 gamers 的天堂啊 ！Basic 键盘款式只要200块钱左右而已，竟然有 Pokemon 键盘、可可爱爱 Chromy 键盘、搞笑蜡笔小新键盘、荧光色 Cyberpunk 键盘。在 MKB 客制化键盘只需四个简单步骤。第一步的话，通常我们会根据你的需求来选择 keyboard kit。After that 呢，我们就会带你去选键轴，也就是 switches。然后我们就会去选 keycap， 这个 mainly for aesthetic purpose 的，就是给它来美的。最后的话，可能你需要选 desktop 或者 artisan 之类的来摆在你桌子上也可以。MKB 会帮你免费组装和测试，也有卖各种现成的键盘，各种有线、无线滑鼠任你选，寻找合你手型的鼠标。Moondrop 无线耳机 ，IEM 耳机，这里的桌垫设计都好漂亮啊！小编也想买回家。键盘保养工具。So， 在我们 MKB 买了 keyboard 之后，我们会保一年的 warranty 给你 for manufacturing defect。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带着 receipt、soft copy 或者 hard copy 来找我们了。MKB 目前有3间分店哦。